市议员 Karen Stings 表示，加过其他一啲城市，例如温哥华、温尼帕、卡加里，以及美国同埋英国等等，已经引入呢项技术。呢种唔需要现金嘅支付方式，令驾车人士只需要拨打一个电话，就可以支付泊车费用，免除咗揾散纸嘅麻烦。如果要延长泊车时间，亦可以通过电话完成，咁样就大大方便咗驾车人士。Stings 仲表示，有关技术仲可以俾执法人员通过扫描汽车嘅牌照嚟检查系咪俾咗停车费。 WOW TV 洪嘉伦报道。